下午茶时间，草莓风流，好香哦！沏炸一下，它烤过之后，里面的内馅直接像融化一样。刚刚要再去加热一次。带了一点焦香的味道，超级好吃，在嘴巴里面化开。下午茶时间，满满的草莓，太好吃了！再加一个。不可能，真的不可能！再配一口草莓，最后一口，空空沙